权力不公，他妻娘细妹把伦理来丧，他真凶屠嫂把那钢肠来扔，有许多老忠良辞别了王的家，他们一个个退归林下隐身行，在朝中与文化及狗奸党，还有一个杨素，有一个杨凌，那靠山王摆下一座四门斗地锁子八卦连环阵，他要害秦琼他的命残生，啊，秦叔宝困之就在满手馅儿，里七层我的外八层围了一个不透风，这头层兵弓箭手相衬着藤牌手，二层兵鸟枪手拧着眉毛瞪着眼睛点火绳，这三层兵刀枪棍棒来回摆，关四层马步儿郎舔胸叠肚手拿着短刀逞英雄，关东方青龙马相衬着花瓣豹，关南方赤兔马相衬着马桃红，关西方国龙马相衬着一匹银血赛，关北方乌骓马相衬着马乌龙，关东方大砍刀那青龙刀是刀如偃月，关南方夹钢斧月牙斧斧砍如风，关西方亮银枪相衬着银杖杆，关北方托天叉五虎叉混海蛟龙，关东南流金淌渗金抓那龙泉刀剑，关东北八龙锤渗金锤锤死六星，关西南竹节鞭那燕云鞭它鞭似豹尾，关西北书童剪袜面剪耀眼光明，关东方甲乙木绿旗招展，关南方丙丁火红旗遮蒙，关西方庚辛金国旗好似银血液，关北方人鬼水造雕旗莫把它染成，关中央戊己土黄旗高挑在那雕斗上坐定了一名兵，手拿着令旗滴溜溜地转，他调动了疆场上的拨万兵，秦二爷看罢就下了马，眼望着山东滚下了泪横，他开眼便把天伦叫，养儿的爹娘已在上厅，说人家养儿防备老，你老人家养儿就落了一场空，实指望我左高官那光宗岳祖就没有想到，在这沿海登州我遇见杨凌，靠山王摆下一座凶恶的阵，
他要害孩儿我的命残生，可罢了，一个头儿算尽孝，可罢了，两个头儿算尽忠，一连磕了这头三个，我又算有孝，我又算尽了忠，磕罢了仨头，他忙站起，忙把这靴子是蹬了又蹬，人蹬半鞍他上了马呀，望着黄彪把话明，说你今天驮出我这正东正西正南正北，东南东北西南西北，刀枪剑戟斧钺钩叉鞭锏锤抓躺棍说棒拐子流星四门斗地锁子八卦连环阵，疆场以上我算你立了功，说你今天要驮不出我正东正西正南正北，东南东北西南西北，刀枪剑戟斧钺钩叉鞭锏锤抓躺棍说棒拐子流星四门斗地锁子八卦连环阵，书童剪下我砸成你肉能，这匹马能通人性，懂得人语，他是昏昏昏大叫了好几声，正是那秦二爷把精神抖，不听得弓弦响一声，举目留神他抬头看，镖斗上坠落了一名兵，四面八方的兵大乱，在那西南方闯进了一位美英雄，您要问来的是哪一个，王伯当闯进了